遺憾什麼？恨是放棄太多。時光逝去應該不再回望，人在尋求什麼？何謂抱滿希望？前方有更多答案等着看。故事沒有所想美好，結局沒有凄美因素。至少畫過地圖，至少親眼目睹，傷痛過了便笑意起舞。從那天走出廢堆，身體跟信念重聚，戰勝恐懼，放低了負累。他朝雖有散有聚，豈可將汗與熱淚留給誰？親手抹去。未抱用幸福，誰讓氣餒折咗？命數掠過應該不再延續，情願放聲大哭，無謂強笑孤獨。學懂要痛不去碰一樣痛，故事沒有所